Hello， 欢迎来到每周日 Echo 的种草拔草。那本周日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5款平价脸部防晒，我的个人使用心得，终于要交作业了。其实隔了还蛮久时间的了。购买截图放在这儿啊，全部是我自费买回来给大家做测评，你们就当一个买家秀来听一听。那我的肤质是混合偏干敏感皮，坐标北京，之前也给大家出过碧柔家还有曼秀雷敦家防晒，我比较推荐的一个合集，还有其他的一些平价防晒，脸部的还有身体的都有。如果你第一次看我频道，不要忘记关注，每周日都跟大家分享我觉得好用的还有难用的。点赞开始吧！先说一个我五一假期去海边带的防晒，就我觉得没有晒黑，然后它价格也挺便宜的，肤感也不错。近期挖掘到了宝藏防晒啊，就是 AHC 家的，它是 SPF 50加 PA 4个加。但是表扬它之前，我一定要先说一点啊，就这里边是有酒精的。可是我吧，虽然也是敏感皮啊，可是我用它，我真的觉得没有刺激的问题。然后眼下用的话也不会觉得说刺激眼睛啊，或者说你用的时候你会闻到扑鼻而来的酒精味都没有。我是后来看了它的成分表，我才知道它酒精含量还是蛮靠前的。如果你介意的话，那你可以不用买它了啊。我去海边的时候，脸上还有这个脖子呀一些露肤的地方用的都是这个防晒。我记得有一次我穿的是那种卫衣，就是露肩的，然后我就把肩膀这个地方涂上防晒，一天下来就去外边玩什么的，回来我也没有发现跟其他位置有那种晒黑的色差问题。我觉得它在防晒黑方面还是不错的。我扒了一下它的那个UVA 方面防晒黑的那个防晒剂波段还是蛮全的 ，Tina Soap S 加上 Tina Soap M 就是两个强联合，再加上 DHHB 就整个 UVA 方面吧，防晒黑方面我个人觉得还是蛮安心的。如果你想找那种户外防晒晒不黑的话，这款还是蛮值得推荐的。然后它的质地来讲呢，虽然它不属于跟其他几款防晒啊，接下来的几款来讲，流动性这款没有说非常强，可是它推开之后就是化成水的感觉，而且呢涂在脸上有一点凉凉的感觉，就还蛮舒服的。而且小姐夫也蛮喜欢它的一个肤感的，不泛白不油腻，也没有那种膜感或者是黏腻的感觉。后期去涂粉底什么的也完全不影响底妆，价格也蛮便宜的。这一大管它不是30毫升，它是50毫升的，就是如果你用在脸上的话，差不多能用1个半月小2个月，价格也挺贵，挺便宜的，挺贵的。我当时应该是80多块钱，不到90块钱这一大瓶。非常值得推荐，除了有酒精问题哦，对，它其实本身是不含香精的，人工香精是不含的，但是它里边添加了一些植物成分，像鼠尾草什么的，所以你会闻到一点那种精油的味道吧，淡淡精油的味道，但不是那种扑鼻而来贼香的那种感觉，对。近期挖掘到的很值得推荐的一款防晒。下一个小知识来自依泉家的这个防晒，我觉得这款就是还行吧，用完就用完了，但是我不会想要去回购它，就它没有一个特殊特别的点让我想要就值得推荐吧。就它属于那种，但它也不雷啊，我直接说一下，它的质地来讲虽然流动性不错，但我觉得它的延展度是不太够的。就它如果涂半张脸这样涂的话，一般防晒就延展度好的话是直接这样可以涂过去，但它是你可能得涂2下才能涂到耳根这个位置。然后呢，它稍稍有一点点油的感觉，如果你是大油皮的话，其实我没有那么推荐。可是它是完全没有膜感，或者说那种黏腻的感觉，然后也不泛白，也不影响底妆，没有酒精，没有香精，这么听上去好像它还不错。但我为什么不回购？就首先它的价格来讲，没有说非常实惠啊。这一小瓶30毫升的，它要148。然后呢，我去看它那个防晒剂嘛 ，UVA 方面，其实我个人觉得是不太够。就我当时去海边的时候，我一开始也想带它嘛，因为它这种黄色的瓶子，你就会觉得它好像防晒系数啊什么的能够防晒黑，但我看了一下它的防晒剂，我就默默的把它放在家里了。就是女生关心的这个防晒黑、防晒老方面，它用的我只能说刚刚够吧，就是阿芙本宗加上 Tina Soap S。阿芙本宗主要负责的是 UVA 1这一段，就是整体来讲没有一个重叠的部分吧。而且阿芙本宗本身它就是光稳定性会比较差一些，虽然里边加了这个奥克利林啊，还有 Tina Soap S 来让阿芙本宗本身变得比较稳定，但是如果你长时间户外行走，至少我来讲啊，我会想要找那种相对来讲能够重叠一些的成分，然后呢，而且成分相对稳定一些的，我觉得那样我会比较安心一点吧。所以这款我觉得混合偏干或者说干皮来讲可以尝试一下，但是它的价格也没有说非常划算吧，就是日常通勤来用一用。下一支其实它在 UVA 方面用的跟刚才谈的依泉的小黄瓶配置是一样的，就是防晒剂用的是一样的，就是这一支来自伊斯汀家的防晒，也是一个蛮热销的产品了。它用的也是阿芙本宗加上 Tina Soap S， 就是通勤时间用一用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这个质地也是被很多人喜欢的，就是流动性特别好，涂起来没有什么负担，很水感，然后延展度也不错，不油。刚涂的时候稍稍有一点黏，但是过一会儿呢，成膜之后呢，那个黏感就比较没有那么明显了。这款来讲，我觉得还可以，但是好像和我有一些面霜稍稍有一点点搓泥的现象。然后呢，它是没有酒精的，但它是有香味儿的。
这个味道我觉得乍一闻还行，但是就涂在脸上之后，那个味道可能一直环绕在我周边嘛，我会觉得有一点点晕的感觉，就不是说很舒服吧。如果它把这个香味拿掉，然后我能找到一款面霜不跟它搓泥打架的话，这款其实还蛮适合日常通勤时间来用的，肤感挺不错的。好，那下一支呢是来自曼秀雷敦肌研家的防晒，我选择的是清爽型，它的防晒值来讲是 SPF 34 PA 3个加，就是别看它的防晒值在今天里边没有说那么高啊，但是它那个 UVA 方面防晒剂用的这个配置还是不错的，跟这个 AHC 防晒用的是一样的 Tinasoap S 加上 Tinasoap M 加上 DHHB， 可能它的那个量就是没有那么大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防晒剂方面用的还是蛮良心的，没有酒精也没有香精，它的质地来讲很稀薄，好推开，然后也不泛白不油。涂完之后呢，我会觉得虽然是没有说很黏的感觉吧，但是我觉得在这5瓶里边啊，虽然这5瓶做的我觉得肤感都不错，但是如果让我去感受的话，我觉得这款它稍稍有一点点膜的感觉，就你会觉得有一个防晒膜就是很轻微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能够感受得到你今天有擦一个防晒。底妆来讲呢不太影响，但是其他方面我觉得都是挺不错的，成分也够安心，然后它的防晒剂用的也挺良心的，价格也不贵嘛。我当时应该是买了2瓶，130多块钱，就这一瓶30毫升嘛，是60多块钱，价格也不贵。这个比较适合就是今天我可能不怎么出门宅在家，但是也要涂防晒嘛，可以用它，或者说秋冬的时候用它都是可以的。最后一个呢，它其实是我的糟糠期防晒，就是我有时候也会吐槽它嘛，但是每次用完了就乖乖的回购，不停的真香。就是这个来自欧珀莱的这个金瓶防晒，圆嘟嘟的这个包装嘛，这款它里边也是有酒精的。我发现我今天喜欢的2个防晒里边都有酒精，但它也是不刺激。其实我这个已经回购了3、4次了吧。用在脸上我不刺激，然后眼睛下也不刺激。它虽然也是有，我去扒成分是有那个香精味儿，但我涂在脸上，我不觉得那个香味儿是对我来讲很困扰。然后我不停回购的原因，我一直在想啊，可能就是因为它比较百搭，它是那种流动性非常好，然后涂开之后呢很薄，就你不觉得今天有涂一个防晒的感觉。然后它虽然有一点点油吧，但因为我本身是混合偏干的皮肤，所以我能接受它的那种滋润度，尤其是秋天来讲的话。然后呢也不泛白，我用粉底来讲，就是只要我涂粉底，我想搭一款防晒的话，我第一想到的就是它，就真的还蛮百搭的，日常用也可以，涂化妆用也可以，都是不打架不搓泥的。因为我还不停的在买新粉底嘛，然后每次给大家测评的时候，我又担心会不会防晒影响这个效果，所以每次我觉得最让我安心的就是不会太影响我底妆效果的，就是欧珀莱这一款。然后它的防晒力度也还蛮好的，它是雾化结合的防晒。UVA 方面呢，用的是 DHHB 加上 Tinasoap S 比较全，而且它用的里边那个物理防晒剂氧化锌能够加强它 UVA 的一个防护力吧，就是哪怕就是日常啊，或者说长时间户外行走，我觉得它都是还蛮安心的一个选择。但是这个价格我其实真的很难跟大家说，因为我觉得它打折的时候和平时你就是需要的时候买的时候，那个价差还是有一点点的，因为它有时候会送那个小样，一送就送买1送1那样子的量，然后有时候呢就送的很小气的那种。现在北京天气有点热了，然后我在这房间也没有开空调嘛，说了好久，有点闷，终于交作业了。如果给到你们参考的话，不要忘记点赞这期视频，我是 Echo，那咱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